对不起，让你等那么久。他妈的，谁在等你啊 ？Some days it's hard to see. 我要在他以为已经复合的时候甩了他。我要他知道那种背叛的痛苦。好吃吗？很好吃啊。 还有就是还有爱，够了，所以，怎么了？要想让你越陷越深，让你觉得最幸福的时候，你就。 我应该去美国。不要真话。滚了！ 今天起，我们不用再见了。再见就当陌生了。全心相信一个人，他高速的是你，但他却把我的信任踩在地上。那个心意还是我的吗？